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脑洛克。天堂这款游戏受到许多人的热爱，但一款游戏能够流传这么久，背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幕后工程，那就是动人的背景音乐。这些曲子和村庄背景或战斗场面都很协调，能够充分展现天堂的魅力。别小看这些时间不长的简单音乐，他们在天堂流行的那些年疯狂的重复播放，使得玩家多年后音乐一响起，各个地图的熟悉场景就浮现在脑海中。今天我特地挑了五首天堂配乐，带大家穿越时空隧道，借由旋律回味熟悉的天堂世界。赶快按下订阅点赞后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其实所谓的天堂配乐都来自你们的游戏资料夹内，如果你还保留着以前游戏光碟，不妨可以试试安装完天堂游戏，在里面有个名为 Music 或 Sound 的资料夹，打开后会有零零总总数百个 MP3 档案，其中包括了打怪、魔法特效、人物死亡，各种游戏中会出现的音效都在这里。再往下会出现 Music 开头的档案名称，这就是所谓的天堂配乐，也就是你在各大地图或工程时会播放的背景音乐。有兴趣的观众可以自己把档案抓出来收藏，或是当手机铃声。而独立贩售的天堂原声带，我只有在日版天堂看过，至于台服有没有，我目前是没有听说。如果只是单纯欣赏，很简单，只要在 YT 搜寻一下天堂配乐，已经有很多整理好的播放清单。我日后也准备在频道上放上喜欢的天堂配乐，搭配一些适合的怀旧画面做成 MV， 到时再请大家一块欣赏。接下来第一首歌曲是天堂最早的配乐，从最早的版本到水之都改版之前，也就是对话栏还在上方，直到下方有一个红血球的时候，这时游戏里只有一首配乐。无论你在古鲁丁村庄、说话之岛、龙之谷地间，在天堂的各个角落无死角播放，这首曲子总长度约为三分钟。换句话说，如果你在网咖包台八个小时，那么这首曲子至少也得听个100多次。别小看这首简单的 MIDI 音乐格式，它由简单的音调和音乐强度构成，无论你在天堂的任何一个角落听都很适合，因为全曲有很好的故事效果，从开始的神秘淡入引领出紧张感，让人回忆起龙六歪歪团伸手不见五指，随时会有斯克巴朝你瞬移过来。到了中段，壮阔象征血盟的庄严誓约，感觉像是数万人行军的浩大，最后用了欢乐的旋律收尾，替整体营造了中世纪幻想风格。也就是因为音调简单而经典，让玩家经过了这么多年还能完整的哼出这首曲调。在比较后来的版本中还有这首混音过的 MP3， 曲调上更为丰富，大家不妨可以早早回忆一下。Under Siege， 接下来的背景音乐都有英文名称，在水之都改版后会在对应的地图中播放。这首 Under Siege 简称攻城配乐，中文翻译成兵临城下，攻城战、血盟战、大规模战斗时会出现的配乐。这首让人热血沸腾的一首歌，相信大家都有过相似的经历。攻城时间一到，宣战之后，在王主带领下，大家组队完毕，冲往战场那一刻是多么的激动人心。战斗的前奏一响起，浩大的声乐华丽降临，肾上腺素上升，手心冒汗，每个立下誓约的人们都会去捍卫自己的血盟，就像当年肯特血战一样。当听到这么激动的音乐，每个玩家都会前仆后继地往城门进攻，激励开场，激动人心，可以说是这首歌的心情写照。All Our Wants， 中文翻译为所有我的愿望。西岩城镇中的背景音乐，正如其名，在这座亚丁大陆首屈一指的市集中，许多玩家都在这里一圆淘金梦。这首音乐有着浓浓的欧洲民族风，热闹非凡的轻快旋律宛如当年玩家的热情，就像在一个古老的市集中聆听一般，你可以感受到来自世界各地的风情，从制作各种物品到毒狗场，走在街上，人们的叫卖声不绝于耳，
只要有钱，奇岩城镇就能满足你所有的愿望。当年奇岩是所有玩家买卖的集散地，常常逛物品逛到忘记时间。专业买卖，简称奸商的玩家，更是一天23小时无间断播放。这首曲子自然的也就刻在脑海中。但每当轻快的前奏响起，掺杂着许多用拳头揍人的声音，在这里与商人讨价还价，许多点爆装备的回忆也涌上了心头。Stargaze， 海鹰城镇的背景音乐，轻快好听，取名凝望着星空。从村庄、旅馆、城堡到蛇女海岸，只要你在海鹰的路面区域，都是这首曲调。这是一首与自然融合的音乐，柔和的曲调中带有慵懒悠闲的气氛，仿佛置身仙境，令人感到放松。偏处乡村的海鹰，可以看到夜空中繁星点缀的美景，微风吹拂着海岸边的风车，空气中充满着海鹰的音乐，在柔和的月光下，仿佛在为你唱一首动听的歌曲，带给心灵上平静与安慰。每当记账过后来到海鹰村，我们可以感受到它营造出来的祥和气氛，让人放松心情，让人忘掉烦恼与压力。这里是我最常挂网的地方，柔和平静的配乐适合长时间播放，听着它会让我想起那段在海鹰村外的时光，药色超久的龙龟与好调无卷的蛇女，当然还有那段无卷被捡走的回忆。Eternally， 永恒，游戏登出后的背景音乐。每次只要维修网咖，就都是这首曲子。以往听到这首音乐，通常只有几秒钟就结束，因为沉迷于游戏，现实中还有很多事赶着要去做。但过了几年，随着年纪增长，人生的资历越丰富，反而越会去缅怀以往的人事物。前段用钢琴谱出了依依不舍的画面，中段用弦乐拉高惆怅的情感。这首歌的曲名跟意境很一致，从悲伤到坦然的心情，精彩的游戏人生，每一个篇章都刻画出不同的主题，从勇敢的决断到不断努力，形成一段段缤纷又美丽的回忆。这首是我当作天堂影片结束的背景音乐，许多观众也是听了不争气的掉下眼泪。游戏画面结束，带着一点沧桑的感觉，伴随着名为永恒的背景音乐，此时此刻思绪自然飘向远方，想起曾经的美好时光，这一刻心中充满了感激，感谢过去的回忆，也为未来的旅程展开了一丝希望。天堂音乐时而悠扬，时而惊涛，令人在心情激动之余，更感受到一份对虚幻世界的感叹。这就是骨灰级玩家的忧伤，最美的事物总留存在记忆里，但世间万物仍持续流转，这份代表自己青春的情感就让它在回忆中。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咯，以上这些配乐也会单独整理制作上传，如果你回忆起这些背景音乐的画面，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